2022年春运大幕已经开启了，不少人已经收拾好了回家的行李。铁路部门提醒，出发之前呢，要检查自己的行李，切莫把危险品塞进怀里或者行李箱中。在乘坐火车的时候，旅客不能够携带消毒喷雾、液体酒精、八四消毒液、其他含有易燃易爆、有毒腐蚀性或其他危险成分的消毒药剂。除了禁止携带的物品，还有一些物品是限量携带的，给长辈的烟酒，每名旅客最多可携带50条香烟进站乘车，超过数量需出示相关部门出具的携带证明。白酒的品种没有限制，但是只限于原包装。打火机每个人只能够随身携带2个，打火机油是不可以携带的。食物方面，自用范围内的熟食和生鲜是可以携带的，但是一定要包装好，不要散发出刺激的味道，影响到其他旅客。很多美妆美发用品都是采用压力瓶包装，所有的压力瓶产品标志容量超过120毫升都不允许带上火车，超过20毫升的指甲油也是禁止携带的。如果说对于乘火车出行时随身携带品还有其他疑问，您可以通过铁路12306手机 APP 常见问题模块中携带品和行李部分查询，或者是拨打12306客服热线咨询。